另外，针对台大历史博士生他阻挡救护车的事件，我们知道引发了社会挞伐。而针对这个事件呢，校方表示要开奖惩委员会。调查结果出来，跟起诉不起诉哈，那我们才在奖惩委员会才不止要开好几次，一种都有可能从申诫到退学都有可能。好，这个案子其实已经进入司法程序了，而台大校方表示会等待审判结果出炉之后，按照校规最严重可能会给予退学的处分。而这名台大历史博士生明年一月就要毕业笔试了，而现在很可能因为他的行为偏差，可能得面临被退学的惩罚了。